谁也在寻找某个小小的宇宙，谁也会对这个世界有些深重，谁的胡子在眼里人中，眼里人中。有人说养狗没用，怎么可能？梨花香，穿着衣角掠过熙攘。怎么办，雪糕？又到了我最害怕的在新疆遛狗的环节。出来，上来，走了这边。看他一般玩着玩就会回头看我。好，去吧，去吧，没事儿，去玩吧。真乖。哦，摔倒了，好开心啊！去吧，去吧。北极熊在雪地，回来，走了。好乖呀，走回家。哇，你这个嘴是要入乡随俗当大胡子可可吗？小狗，这个工程量可是有点大的呀。你是高兴了，我是为难了，对吧？出去玩嘛，最重要的就是开心，对不对？脏了有我在嘛。你要是干干净净的，要我干嘛？对吧？我是不是比宠物店洗的要舒服多了？对不对？真帅。你看袜子都这么脏，所以不是你的错啊。去吧。你要吃完才有好吃的，你这儿扔2粒，然后那儿扔3粒，怎么跟小朋友一样？你能看明白不？你的脸怎么了？朋友出差去了，让我帮他养2天狗。怎么画了1 hour later，我到了。你们评论区告诉我他去哪儿了，我告诉你们他的密码。呀，哟，真胖啊，真乖，真乖。哎呀，这回是你让我带走的啊，我可没偷狗。这个不错。我应该打货拉拉的，不应该打718的。还押上韵了。这回可是你带我走的哈，哇，好优雅呀！拜拜。好了好了，皮皮，这都是过客，这都是你的过客。雪糕，看谁来了？你俩视力这么差呀？刚不是在凶吗？衣服啥时候打掉的？背带裤打成了超短裙。因为工作的关系，我必须把小狗送到朋友家住2天。小的时候，他对我依依不舍，甚至把最心爱的玩具拿给我，不让我走。高高要去小新妈家了啊！你要乖，你不会舍不得我吧？啊！我话没说完呢。进来。好，真乖。过一会儿就到了啊，我2天后过来接你啊，听到没有？麻烦你了，好，谢谢啊。你以为雪糕让我失望了吗？挺好挺好，到底谁是狗啊？今天呢，我们沉浸式语音控制玩偶小狗。等一下，过来到这边来。好，走。还有，到这边来。好。真乖。好，走。
走了。当小狗想要钻沙发底下却带着游泳圈时，你在干什么？纳尼？强哥，法吉啊！爷爷杀！我来吃饭，你还点上菜了。雪糕，能不能去陪我去吃寿喜烧烤肉呀？那个不辣，我能吃。走。好，走了，走。你好像去上学啊？就在角落待着啊。好，走，走。好，上车。好，下车。这边。哦，好，谢谢。上来。OK， 好，就在这儿待着。哎，就在这个药店上面待着啊，不能乱跑。哎，对，好乖呀，真乖。这边是小狗菜单。哦，宠物菜单，你想是哪个？自己点。这家呢，我们经常来。以前没有宠物菜单的时候，雪糕也会陪我。他吃他超爱的蓝氏 SSR 狗粮，100%纯鲜肉加10种超级食物，吃的更天然均衡，还是少见的大鹅肉加巴西莓组合。像雪糕这样的小白狗，容易眼睛红红，就更适合吃鹅肉，相比鸭肉更低敏清凉，而且16年国产大牌品质，很放心。你为什么贴着我坐？你去到对面去坐去。好，坐好，在对面坐好，坐下。哎，好乖。是的，小狗的是吧？对的。哦，里面还是有一点点热，要稍微等一下啊，稍微等一会儿。好，1、2、3，吃。你在这等一会儿，我啊，马上回来，听到没有？看一下小狗有没有偷吃东西。好吃吗 ？OK。来，把送你的东西装到小书包里面。好，下来。好，走吧。雪糕的柏拉图女友，她回来啦！从小就关注雪糕的都知道，雪糕小时候有超级多的西高地小伙伴。侥幸和雪糕呢，属于两小无猜，在很小的时候，他们就属于全北京的颜值担当。颜值不一定好看才能担当，对吧？刚好呢，这段时间小新妈出差，咱女儿家儿媳妇要回家啦。嘿，真的是变化好大呀！看看是谁，看看是谁。好大呀！我也想说，你喜欢呀？这个真的穿不了，像紧身衣。这是你让穿上拍给你看的。哇！说到这儿，别看小新这个样子，她可是真正的小公主，衣服她家2楼能够堆一整层。我记得第一次接她来家里，雪糕和她打闹了将近快7、8个小时没带停的。而这2小只属于公认的好脾气，都怂得要命，从来只有被别人欺负的份儿。但是这2只永动机，接下来我可怎么活呀？那是谁刚才一直在这儿翻呢？啊？